俺奶奶蒸了一锅馍，那么你看他们哈，等着来，在这等着嘞，等着吃嘞。吃饭。走，走，大爷走。哎呀，蒸馒头，蒸个馒头，这好面就行啊。蘸蘸酱。哎呀，咋了？还媳妇儿小时候那个味儿了。还是这个味儿。小时候都吃二两酱，好了喜欢加新蒸的馍，我得吃3、4个馍都是。多吃点呢。哎呀，这得学撒馍。别抓我。少吃点给我留个的。河南的姐妹们都认识这个不？西瓜酱哈，这俺自己做了一批西瓜酱，你看它的配料表特别干净，大家都知道吧？西瓜、黄豆、水，是不是？配料表特别干净，而且你搁家你可以拌米饭、拌面条、蘸馍吃。我跟你说，这个可是个下饭神器哈！你一蘸它，你都能吃3馍。点赞加评论抽20位啊，让大家尝尝咱的西瓜酱。看看这一盘子馍，哎呀娘呀！不够吃。不够吃。哪有还有别？这一个一个吃的，你看。对的了。小我经常吃西瓜酱。嗯。